小学堂。Hi, I am Strawberry, 我是草莓姐姐。I am Yoyo Man, 我是 Yoyo Man。What's your name? 你叫什么名字呢？ Great! Everybody, it's English time!Is for Sunny. C. C is for Cloudy. R. R is for Rainy. 很棒哦！晴朗的、多云的、下雨的。草莓姐姐，你最喜欢哪种天气呢？我喜欢 Sunny Day 晴天，因为可以到外面晒太阳啊。而且我想要当一个 Sunny Girl 阳光女孩。悠悠妹，你做什么偷笑我啦？那你嘞？我最喜欢 Rainy Day 雨天，因为雨天到处都有小水洼可以踩，最好玩了。Sunny Day 晴天，Cloudy day 阴天， Rainy day 雨天。小朋友，你们喜欢哪一种天气呢？ Great， 小朋友很棒哦。 S S Sunny S U N N Y Sunny 晴朗的。 C C cloudy C L O U D Y cloudy 多云的。 R R rainy R A I N Y rainy 下雨的。你看，我找了一些照片哦，像是这个 sunny 晴朗的，还有 cloudy 多云的，以及这张 rainy 下雨的。这样子，你有没有记住啦？哦，记住了。草莓姐姐，我在想刚刚的问题，如果有下雪的天气，我应该会最喜欢下雪天。因为可以玩堆雪人。我也觉得下雪天一定很好玩。 Snowy 下雪的， Snowy day 下雪天。那我们过年一起去国外玩雪，今年年假有9天，除夕要吃团圆饭，初一初二选哪一天出发好呢？我想我们还是再来复习一下好了。Sunny 晴朗的， Cloudy 多云的， Rainy 下雨的。草莓姐姐，你说说看哪一天好呢？悠悠妹，我们还在录影啦，等一下再来讨论啦。小朋友，这样子你们记得了吗？我们下次见呢，拜拜。草莓姐姐，真的。小学堂。 Hi, I am Orange, 我是柳丁哥哥。 What's your name? 你叫什么名字呢？ Great! Everybody, it's English time! 哇，外面的雨下超大的。悠悠们，你一定是没有看天气预报就出门，所以才忘记带伞了吼。就忘记了啊。对了，柳丁哥哥，那我们今天就来学学有关天气的英文吧。Good idea， 好主意哦。首先要怎么问别人今天的天气呢？你可以说 How is the weather? Weather 就是天气的意思。 How is the weather? 那要怎么回答呢？很简单啊，如果是雨天，你可以说 It's raining。It's rainy. Good. 那如果是出太阳的晴天，你可以说 It's sunny.
It's sunny. 还有啊，常常会遇到阴天，你可以说 It's cloudy. It's cloudy. Good job. 小朋友 ，How is the weather? 请回答。How is the weather? It's sunny. How is the weather? It's cloudy. How is the weather? It's rainy. 嗨，柳丁哥哥。How is the weather?It's sunny. Okay, bye. Bye. 哎呦，啊。Hi, 柳丁哥哥。How is the weather? It's raining. Okay, bye. Bye. Hi, 柳丁哥哥。How is the weather? Human, it's cloudy. Okay, bye. Bye. 小朋友要常常注意天气预报哦，并且注意穿着，才不会生病感冒哦。那我们下次见喽，拜拜。悠悠们，小学堂。Hi, I'm Strawberry. 我是草莓姐姐。I am Moon, 我是月亮姐姐。What's your name? 你叫什么名字呢？ Great! Let's sing ABC songs! Rain, rain, go away, come again another day. Baby wants to play, rain, rain, go away. Rain, 下雨。Go away, 走开。Play, 玩。这是一首有关于下雨天不能出去玩的歌。没错，下雨天到处湿哒哒的，不能出去玩。所以歌曲里面有唱到 Rain, rain, go away, come again another day。他就是说，雨啊雨啊，你改天再来吧。Because the baby wants to play， 小宝贝要出去玩了啦。除了家里最小的小宝贝想要出去玩之外 ，Daddy 也会想要出去玩，所以可以唱 Daddy wants to play。后面还可以换成 Mommy、Brother 还有 Sister。大家都想要出去玩哦。没错，到最后全家人 all the family 都想要出去玩，就可以唱 all the family wants to play。哇，真热闹哎！大家一起唱，说不定真的可以把雨赶走喽。我们来唱唱看吧。Rain, rain, go.
姐姐，你曾经因为下雨天而不能出去玩吗？有啊，有一次妈妈答应要带我去游乐园玩，后来下雨，游乐器材都湿哒哒，结果就没有去了。草莓姐姐，那你有吗？我也有啊。有一次我很想要去动物园，结果那天下大雨，所有的动物都去躲雨了，所以我就什么都没看到了。哎呦，下雨天真的很麻烦呢。我还是比较喜欢 sunny day， 有太阳的晴天就一定可以出去玩。啊，可是有时候大太阳很热哎，我比较喜欢 cloudy day， 这样没有大太阳，也没有下雨，微风轻轻的吹来，感觉凉凉的，很舒服哦。嗯，这样听起来，不管是 sunny day 还是 cloudy day， 都比 rainy day 好哎。嗯，我觉得啊，我们应该要把这首歌学起来，以后就可以叫雨 go away 了。嗯，草莓姐姐。这首歌可以把自己的名字放进去唱哦，像是这样 ：Rain, rain, go away, come again another day. Sister Moon wants to play. Rain, rain, go away. 哇，好有趣哦！嘿，那小朋友，你叫什么名字呢？哦，你叫 Johnny 吗？那我们就可以一起唱 ：Rain, rain, go away.大家好，我是天竺鼠姐姐。如果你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可以按下订阅键，这样可以常常看得到我们哦。还想要看到更多精彩的影片的话，也可以看这里。